国际焦点先带您来关注最新的就是画面，英国女王伊丽莎白的灵柩稍早从白金汉宫在王室家族的护送之下以游行的方式移灵到西敏宫，准备开放民众瞻仰。来看这个画面，女王的灵柩由马车拖着慢慢前进，站在灵柩后面的就是皇室成员，第一排包括了穿着军服的查尔斯国王，还有安妮公主以及女王次子安德鲁，往后一排就是威廉王储还有哈利王子，他则是没有穿军服，另外就是王后卡密拉以及凯特还有梅根，这是我们看到提供给您的最新画面。想扩大国际视野，掌握趋势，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